早晨6点，我们从娘水镇出发，去看日出。到阴兰湖看日出了啊！他们打鱼起的也挺早的呀。对啊，舒服啊！中午太晒了，太热了。对，早起一点。趁凉快多干会儿啊，下午早歇会儿。哎，他们那个打完之后就去卖嘛，是吧？对，中午他们就。他们不是表演给咱们看的吧？不是。啊，他本来就是这样划船啊。本来他就是这样子。啊。就是他们当地的村民渔民。有人来我就来划船。哎，正好日出，好也不错啊。阴来湖的日出，这边的渔民也非常勤快啊，每天天不亮就起来打鱼了。来 ，OK。2米深啊，这么深吗？有，就是轻了，所以看着它好像好浅一样。哦，对。好，看起来好浅，其实好深的。好低，so deep。这是我们的船老板啊，船老板给我们示范用脚划船啊，这边的特殊技能嘛，可以说是。Hello， 这是当地的一个集市啊，看看都卖啥特产。这是当地种的向日葵，谢谢。它这籽儿还挺大的呀，长了就得买吧。这个籽儿挺大，吃起来也挺香。然后再买点这种是爆米花。刚才买的这个是爆米花，1000，这个瓜子也是1000，合人民币2块多啊，都是人民币2块多，还可以啊。这边的早餐啊，这是一种糯米做的面，有点黏。这个昨天早上我就吃的这个，然后是稀豆粉。好吃吗？稀豆粉？我吃过云南的，特别香。这边的我还不知道，要不要试一下？我尝一把。还有咖啡奶茶。奶茶是他们的灵魂啊。奶茶喝过几次也挺好的。这个面就是有点发黏，我有点不太习惯。这边也有炸油条，吃过一次是带微甜味的，感觉口感还不错。Hello， 2， how much？ 这一碗是2000缅币，合人民币5块钱。油条500缅币一个，1块多一点，口感不错，有一点甜味啊。4000，10块钱。10块钱这5条鱼啊，2块钱一条啊。OK， 对。这湖的周围有很多河道，不少人都是划船、坐船来赶集的。这有的都回去了，已经买完了。阴来湖是缅甸第2大湖，有好多水上村庄，房子就建在水面上，村民上街买菜、接娃放学，全都是靠船。传统手工艺造纸啊。原材料是吧？对，它是一种植物材料，树皮吧，这是。对。OK， 煮个8小时以后呢，就煮成这样子的一个植物的浆。做8小时后就把它擀烂。对，打碎以后放到水里面泡，泡以后就成浆。Pour in the ground after. 成浆以后呢 After the level with the hand, and then they put into the real flour. Yeah, leaves and flour. 就是那个 After finish, then leave us slowly out dry under the sun 2 hours. 2 hours to dry. And then 好的纸就这样子了，你可以装一个笔记本啊。呢？这用途还是比较广泛的啊。很有特色呢。扇子。这个是挂件吧？应该是。这是挂件。这上面有演示的啊。咱们现在又到了一个手工作坊，
莲花。哦，莲花。莲花。哦，莲花。 OK。莲花梗，莲花梗。哦，有丝。哦，这个丝是用来织布纺线的呀。You can touch。OK，行。哇，很硬啊，有硬度的，你是吧？很有韧性啊。哦。织出来的这种织布，哦，这么实地的布，它这手感还不错。哦，对。啊，就是搓线哦，搓成线的这种。 2 3。它这天桥全是木头做的，下边是卖货的货船。水上小商店，一边划着船一边卖东西。船是这边的主要交通工具啊，这是一个造船的工厂。这一艘船需要4个人干1个月才能完成，一艘船价值人民币2万左右。这是缅式雪茄，它这个皮儿是用树叶做的，里边是烟叶。一股小茴香的味道，味道还不错。快老张的胖。小螃蟹，这是麻辣的吧？应该。No, thank you 。现在是到了一个寺庙，然后他们这个货船就有一些卖这个佛像的，一些佛教用品、手工艺品。我们2个人包了一条船，一天65000缅币，一个人合70多块钱。什么时候往回走是游客说了算。好了，今天就到这儿了，感谢收看，下期再见。